好，总统蔡英文呢，在昨天深夜的时候，影片也喊话说，台湾从来不会被挑战所击倒，但是台湾有一票人真的是唯恐天下不乱吗？好，我们来看一下，包括立委叶玉兰说什么呢？他说他怎么没有听到空袭警报？那刚刚跟来宾也讨论，如果台湾真的发布空袭警报的话，会有多紧张呢？第一时间大家可能要做全力疏散的动作，好，可能会停电限电哦，连股汇市都会停哦，这一下子动辄得咎。好，现在叶玉兰就说，那为什么他没有听到空袭警报呢？他还说我们演了那么多年的万安演习，只是演而已吗？都像防疫的超前部署吗？这感觉起来怎么很像很希望飞弹打进来的感觉哦？你应该去指责是中共这边，怎么会指责民进党这边呢？国民党难道现在的态势是摇旗呐喊帮中共来助阵吗？投降输一半的概念吗？我们要请教运鹏哥哦，因为现在朱立伦包括他讲说啊，就是民进党啊，害上万人丧失生命却不检讨，这个要检讨的应该是中共这边吧？朱立伦主席是蛮尴尬的，他刚高调的访美，在美国之后，他就讲说啊，我要亲美反共，国民党的100年历史都是亲美反共哦，他不是反中是反共哦，他这样的一个态度。那回来台湾之后，他马上先亲共，那未必会反美了哦。那朱立伦主席就是这次为什么裴洛西来，然后他本来是只有约江启臣，倒没有跟那个其他在野党碰面，就是说我也在观察你国民党态度是怎么样。那江启臣委员，因为他在国防外交委员会，那而且他是前任主席，但是他因为那个刚返国，他在隔离期间。可是你去看朱立伦主席这样讲，他讲的虽然是疫情，但是也是在打击政府对中国的这个决心嘛。那江启臣就比较妙，他在隔天就出来了，他就开始讲说那个。他就讲说，在这个面对中国这样的威胁，他前面也把中国的威胁讲一顿，后面就问说，蔡政府准备好了没有？那这个准备好了是奇怪，就是说你在全世界遇到这种邻国威胁的时候，或者敌对势力威胁的时候，你去问政府准备好了没有？就算没有准备好，我总统跟那个总理跟首相也跟你讲说，我准备好了。所以他们这种是会倒打一把的方式。那像叶玉兰。他平常会号称说他是警大的老教授啦，他对这个安全啦这些东西是相对的专家啦，但他们去跟着这种小粉红啦，跟着这些乡民去问说发空袭警报了没有，就显得你的无知嘛。那的确一般我们在过去中国不管是说是飞机也好，飞机的扰台或者军舰在台北方或南方在这边绕行通常来说都不会到我们的上空，也不会进到我们的海域。那这一次中国你要去了解，就是说它发射这个飞弹的用意，其实它有2个不要台湾做的。第一个，它没有要你发布空袭警报，所以它往上飞，它发垂直的。那个也未必是对于那个陆地作战用。第二个，它也没有要你拦截啊。发射这种飞弹就是我不爱和你做进冷航，但是我告诉你说，我在你的前面、上面、下面，甚至在你的后方。在你的东部外海都可以打到，他只是要展示这个，他并没有说要你发布空袭警报的意思哦。他如果要你发布空袭警报，或者说他要你拦截，他有可能会暴露出他的武器，他有所短，就是说，台湾的确，如果他真的来了被我拦截到，他回去怎么交代啊？你要发射就要打得下去啊。真的打起来之后，你被拦截到，那你打了有什么用？台湾不就是要找盟友吗？那如果我们自己都躲起来了，还会有人要帮我们吗？好，请教委员哦，因为党内的立委吴思怀呢就说什么，为什么不比照韩国的做法呢？没有全面配合裴洛西的动作，是不是有美国政府事前受益？我们不得而知，至少要符合他们的国家利益。那如果我们真的像韩国一样符合我们的国家利益吗？首先，因为裴洛西在台湾，他是这个本来就是整个有外交斡旋的一个行程，他也不是事先公布的。那当然是我觉得台湾政府要怎么反应是这个尊重民进党政府。但我要回到一件事情当我们在讲其他国家的时候，我们要了解那个其他国家发生什么事情。以韩国为例，韩国过去本来就是一个曾经有很大的反美情绪，也很大的反中情绪。过去不管是光州事件等等，那个就最后美军去支援全斗焕等，这样有一些反美的情绪在里面。但问题是这一次尹锡悦很好玩尹锡悦他在选举之前，他是一个亲美远华的人，远华就是远那个中国大陆中国这样子。那为什么他这次会改变？因为现在大家认为说裴洛西去韩国找尹锡悦是要叫韩国加入他4方晶片联盟啦。那为什么韩国不想加入？因为他SK 那个大厂，还有三星的大厂都在中国大陆里面设厂，他们现在没办法去加入美国的联盟，所以他们现在有点尴尬。但是不是啊？朱立伦才说亲美，那感觉起来吴思怀就立刻扯他后腿，那感觉起来好像是我不管你们国民党说些什么，反正我要讲我自己的话。
我也必须说哈，老实讲，今天朱院主席他走一个叫亲美路线，然后甚至跟中国大陆保持比较等距关系，我认为是现在台湾的主流。那我也认为朱立伦主席走的是一个比较正确的方向，但我同时的国民党内部或甚至蓝营的群众也有很多人对于美国是比较有一些想法或怨言的。包括的确我也必须承认，很多会认为说裴洛西这一次来的时候，虽然来造成台美关系有另外一次的高峰，但实质的大家还会问说实质带来什么东西嘛？那的确，我觉得今天不是说什么蓝营的群众在反对这些事情或者在这边扯后腿，而是民众也的确有这个问题，因为老实讲，的确裴洛西走了之后，我面对的是现在看起来是一个，当然是大陆为什么要去军演或者射飞弹的事情，但我们现在生活我们也很困扰啊。即便他们这个飞过我们头上没打进来，不是啊，之前常常扰台，我们也觉得蛮困扰的、啊，但扰的也习惯了，你知道吗？所以每天就是造成你困扰，你就是硬不去跟他讲，他就每天都来骚扰你。所以我觉得整个态度都要表现出来，然后包含这困扰也不行。而且我认为哈，就算这是现在哈，飞弹飞过去不空气警报，当然我们知道原理是这样子。但每天这样走，包含我们飞出去的飞机都要改航线了，这样的生活其实是非常非常扰民。所以回到现在的这个情况之下，我觉得当然，我觉得国民党的有不同的群众必须照顾，但是还是最后回到现在，我们就是面对一个穷兵黩武的一个对岸，那他就是对我们施出他的棒子，水朋友啊，找朋友来帮忙。对啊，当然，朋友愿意帮当然最好，包含日本说台湾有事他们也要帮忙，类似这东西，其实我觉得都不断见，包含前一段讨论都世界各国，包括欧盟等等或东协支持台湾或反对老共这样子做军事武力的威胁，但是回到这是第一步，那接下来第二步，假设未来不小心擦枪走火了，那有更严重的军事威胁的时候。那实际的帮助会不会来？这也是我们目前要观测的。好，那请教将军呢？因为我感觉起来，今天曹新成的这个30亿元哦，比国民党里面很多人还有价值，30亿啦，帮助台湾的国防。这当然哈，其实我在飞弹演习第一天我就讲，我说既然把飞弹的落弹区压到我们的领海，我说忍无可忍，无需再忍。那当然，我以前的老长官，其实他讲的退将就是我了。他说：难道你要跟解放军直球对决吗？难道你要生灵涂炭吗？难道你要什么？文官不爱财，武官不怕死，这个国家才有救。对，我跟你讲，我跟我老长官报告，你我虽然都脱下军服，可是我们心中的军人魂跟我们骨子里的军人的骨气，不能随着退伍而消失，你知道吗？如果连军人都未在，今天总统要去谈判，外交部长要去谈判，说，国防部当我的后盾。你要挺我，别闹了，我们打不过他了。你这不是生灵涂炭，这怎么打下去啊？别闹了，他拳头这么大，我拳头这么小，别闹。那你回家吃饭，你根本不要当军人。所以我有讲错吗？这是以前你们教我的。我在马祖，在外岛96台海危机，你怎么教我的？你叫我写遗书，你告诉我说人生自古谁无死，留取丹心照汗青。现在你老了，你的汗青到哪里去了？对不对？我还备役，我还没有退役，你们都除役了，你们不敢讲，我敢讲，我错了吗？所以我当时在脸书发布这个事情，我跟你讲，现在破万，按赞已经破万。那吴思怀的汉青跑去哪里了？他的汉青跟着飞弹一起哈，对，到那边到沿海去，不能这样子，真的不能这样。但以前你们这样教我们的啊，武官怎么能怕死呢？没有，我们都退伍了，脱下军服，我们脱了军服，没有人把我们当老百姓。因为我们是退将，我们是备役少将，你是退役少将，我们永远代表了中华民国军人的魂。那个军人魂如果消失了，如果连军人都退缩了，老百姓的保障在哪里？这一次的军演压到我们的营海，我不能讲话吗？国防部长要顾全大局，总统要顾全大局。我是一个退将，我当然要把我们心中的愤怒、军人魂的愤怒，要把全民的愤怒说出来。所以。错的是谁？我觉得老百姓很清楚，大家很清楚谁错谁对。